现在把它丢在，跟手机住在一起。啊？真的哦？那你要帮我们拍哦。哦。是啊。哇，这也太美了吧！嗯。我现在啊，把阿姨啊开成录影模式，然后跟着我们走黑森林这一段看看，感觉。太美了。嗯。哎，好香哦！冷杉林超香的，那个树头，啊，哇，增加了一甲子的功力。对啊，你看你现在有能力单攻来度假了吧？嗯。下次我们再来抢那个369来这里度假就好。然后在黑森林里面玩一个下午，这是超奢侈的。然后来泡得，去8.7K 那个水源处泡得。可以啊。那我再来抢36935。嗯。哎，我怎么会超越领队？这是不对的行为。哎呦呀！领队。是那种没水准的领队。什么叫卡里？哎，你知道吗？他在那个七卡之前有秀一个布农哎，黄鼠狼，嗯，哦369，讲唔对。我的阿姨，你要争气一点哦，要给我争到电，要给我撑到翠池哦。哇，这冷杉怎么那么香？哦，好香哦！我不想离开了，超美的。啊，有够美的。超赞的！啊，脸是黑的。哼，哼，这样子还黑吗？帽子拿掉吗？没有，刚刚就可以了。好。来，刚刚看那个样子，下巴不要那么抬。好了。下巴不要那么抬，所以要看前方就对了。哎，好香哦！这冷杉林真的超香的哎，受不了的香，怎么这么香呢？好棒哦，好帅哦！哎，争气一点哦，争气一点，到底有没有在录影？嗯？我怎么知道？其他的缺点就是在这边，那到底有没有录啊？